朋友们，你们知道每晚震天响的鼾声可能正在悄悄缩短你的寿命吗？临床中呢，其实有很多因为打鼾而引发严重疾病的案例，比如说有人因为长期打鼾导致记忆力严重的衰退，有人呢因为夜间呼吸暂停导致一个心脏骤停，也有人因为长期缺氧患上脑梗等等。大家千万不要认为打鼾呢只是睡相不好，它可能是危害我们身体健康的一个隐形杀手。今天呢就带大家来揭开打鼾的真面目。我们都知道打鼾的本质，它其实是睡眠的时候呼吸道部分阻塞，当气流通过狭窄的管腔时呢，就会产生鼾声。严重的这个打鼾呢，往往有着阻塞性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的倾向，它可能会伴随着一个呼吸暂停，有时呢可能持续数秒。这就意味着大脑和身体呢在睡眠中反复缺氧，使我们的身体呢处于一个应激状态，从而致使这个血压升高，然后心脏负担加重，影响身体的代谢功能。久而久之呢，会导致一个大脑的功能受损，记忆力下降，注意力不集中，甚至引发头痛、头晕，然后高血压、冠心病、糖尿病等疾病。而有些朋友呢，这个夜间呼吸暂停它会超过10秒，一晚上的暂停呢可达数百次，这也大大增加了猝死的风险。所以说，面对如此可怕的打鼾危机，我们又该如何自救呢？第一，调整生活方式。我们都知道肥胖呢是导致打鼾的重要因素之一，所以我们可以通过合理的运动和健康的饮食来减轻体重，从而有效的改善打鼾症状。其次，我们在睡觉时呢，可以选择一个合适的枕头，厚度呢以单侧的肩宽为宜，并且呢采用一个侧位的姿势，以减少这个舌根后坠，来保持这个气道通畅。最后呢，要尽量避免烟酒等嗜好，然后饮食呢需要清淡，从而减少对这个上呼吸道的刺激。第二，医学评估，科学助力。对打鼾的朋友们来说，可以尽早去医院进行多导睡眠监测，通过监测这个脑电、心电，还有这个呼吸气流等指标，来准确判断打鼾的严重程度，识别呢是否具有这个缺氧性心律失常等问题。然后呢，根据睡眠监测的结果，医生呢会给你制定个性化的治疗方案。对轻度打鼾的朋友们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佩戴这个口腔矫治器，它可以通过前移下颌来扩大这个气道空间，简单有效。对于确诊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的朋友们呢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一个呼吸机，它可以通过产生持续的这个中压气流，帮助患者呢在睡眠时保持一个呼吸道通畅。其中搭载的 EPR 海洋波技术，可以根据呼吸情况呢自动调节这个压力、温湿度，都可以自动控制。数据呢全方位监测，为打鼾的朋友们呢带来一个整晚的舒适睡眠。朋友们，打鼾呢绝非小事，它可能是我们身体发出的一个求救信号。如果说您或者您的家人鼾声如雷，然后白天呢嗜睡，可别再抱有侥幸心理，建议呢就医检查，选择适合自己的治疗方案，守护健康，就从今晚摆脱鼾声开始吧。谢谢大家。